那加上他在台湾玩一年大概花100左右，太多了吧？我此生被起诉过的次数算是屈指可数，因为自己小学同学也好朋友，我就想说要去帮他跑，我就去他们家夜游客行。那你现在的手应该受伤，应该不是。在现实动画里面有看到你被检察官起诉过，想要知道是什么原因？这么尖锐吗？我以为你要多问一些交易的问题。我此生被起诉过的次数算是屈指可数，看到那个现实动画应该是不起诉的。就那个案件是国中同学的妈妈，一个好朋友，他有一笔定存到期了，然后被他的理专看到之后就被警长他说把钱交给他，他帮他做代操啊，赚更多钱。结果后来40万肉包子打狗，有去无回。后来听了就很火大，我就想说要去帮他讨伸张正义，因为自己小学同学也好朋友，我就去他们家夜游客行。小朋友不要学，我有看过那个仙洞，他有不仙洞，他好像放了一个扫把，然后他就把它这样插着，洞里面就会打不开。哎、欸，这样有办法吗？妨碍自由，我就把它封住之后就泼槟榔汁嘛，对，就是算给他一点警告。后来我是自己觉得想想很不对，弄完我就去分局自首，我就觉得我做了，那我要负责，我就去自首。该做的，我觉得我有提醒到他。下次可以用打电话提醒他。我想说那样可能比较有效啊，亲自到现场比较有效。然后态度也还算良好，所以最后就获得检察官高抬贵手起诉。还好不起诉，我们才可以在这里访问你啊！是是是，在此还要跟那个检察官说声感恩，蔡姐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刚刚听你有被起诉的案例吗？想要问你说有没有被诈骗，或者是有做过诈骗，或者其他网红？没有啦，被诈骗过啊。那就被那种很烂，被二三十年前的那种假诈骗骗，骗他说什么信用卡被刷要分12期，还有拍的那种温迪也被骗了，温迪还做过诈骗。哈哈哈进去之后发现是诈骗公司，他说博弈吗？博弈诈骗，一定要叫诈骗。他问你有没有做过诈骗？我没有，我坚决不做诈骗。我此生虽然做过很多违法的行为，脾气不好。去以前开车的时候脾气很差，动不动就会跟人家发生行车纠纷。你如果下车直接开打的话，就是卡到伤害罪嘛。那如果你下车，对方躲在车上不下来的话，你就伤害他的车子，对，你就想砸车嘛，因为就是干你弄不下来嘛，那你就砸车。那砸车你边砸的时候就会边讲一些情绪性的字眼，想说要吓他嘛。你砸车就卡到毁损罪。那你用言语使人心生畏惧，就构成恐吓罪。你这样很熟，久病成良医。Netflix 最近影集《怒呛人生》一样，就是那种怒症。对，我有，很严重。而且在我心目中啊，我觉得诈骗是最要求的犯罪了。诈骗它是利用人性的弱点，对，利用他的无知啊也好，贪婪也好，骗取他辛苦攒下的钱财。可是你现在做的职业是最多诈骗的。金融是最多诈骗。我踏入这行之后，发现其实它不会比黑道更白，所以我此生坚决不做诈骗。而且只要身边朋友有发现说他在做诈的，我就断舍离了，就是渐行渐远。那你当初是什么原因想要加入黑道的？就小时候叛逆。为什么叫黑社会？就是像浩南哥第四集的时候他说过，威风、英雄主义，兄弟很多，够屌。那你现在的手应该受伤，应该不是？啊不，是被狗咬。是像狗一样的人？没有，是真的狗。去洗车啊，不是修车，在等车子好的时候，好可怕！旁边有一只狗，他想摸它，就被咬。天哪！那一天就免单，电瓶就不用钱，7800赚到，卖肉赚来的。还好是左手的，不影响打单。帮派都是会打打杀杀嘛，因为我就听说现在也有很多帮派是看不出来是黑社会，是很像一般那种大企业。以前我那个年代在混的时候，是真的比较容易打打杀杀，甚至在16岁的时候，我还有参加过那种末代的大规模械斗，小偷那种吗？对 对, 對，真的是大家这样子，几十人对几十人，绑缎带嘛，那一边绑红布条这样子，黄的或黄的，分得出来是谁？对，那你看到记号不一样的。小朋友不要学，但是还小嘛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多忠心耿耿，就看到说，发现哎、欸，我们是咬吸管的，结果发现哇，丝巾的已经快赢了，我们赶快把吸管丢掉，然后把丝巾哇躲起来，对对对，就躲起来，对、啊，算是对手哎、欸，对对对，这也算一种停损，活着最重要。讲回来就是说，可是现在时代已经不一样了，就是经济挂帅嘛，现在大部分的都是赚钱第一啊，说像企业化经营，确实真的，他们也会分商业组啊，行动组啊。公关组啊，分部门的，对，动作听起来像是去打架。文官武将跟交际应酬各司其职嘛。那你在黑道的这段时间是大概几年？前后快10年。这里面就是你最印象深刻的事情是？最印象深刻的，对，这题可能要再等我。我那个法律追溯期过了之后再跟你讲。哦，没问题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吓一跳。开玩笑。好害怕。太多了，我觉得讲不完。看电影什么，就是觉得说，是不是黑社就是对宗教有很深的信仰啊？你有祭拜过最灵的宗教是什么？我个人好奇，我觉得最有感应、最灵验的，目前为止是道教。
哦，真的吗？我以为是四面佛哎。也很灵，交易人都会有一些各自性的东西。信道教的话，是不是都会有一个主要拜的？对，道教多神论，拜天上帝，然后三太子。济公师傅，我以为只能选一个之类的。没有没有，因为道教就是多神论，所以就是都拜。但是其实我对佛教的教义啊，也蛮认同的，就我不排斥所有的宗教，就是要去还愿就好了。对，拜拜一定要记得还愿，尤其是四面佛。对对对对，有很多那种电影。你们看泰国鬼片吧。我四面佛拜蛮久的，其实从16岁拜到23岁，每周至少会去拜个一两次。因为也有飞过泰国，有有有，对啊，好像都飞泰国拜。说那时候拜的时候，他就希望创高，然后就好像中间快要创高了，然后他没有准备去还愿，就是卡住，后来就先去还愿，然后就去创高。因为是真的四面佛是很灵验的，它是有四个事业、事业、爱情、爱情跟财运、财运。家庭健康这样子，那有的时候你每一面讲一下，时隔可能半年一年，然后那个愿望才实现，忘记你忘记许过这个愿，然后就会开始很顺，很频繁的小提醒，对啊，所以我后来就还愿之后就没有再去，对，就是在只有在他生日的时候会去给他祝寿，请那个女生去跳舞，对，你只是想看女生跳舞。下一题，想要知道你是退出黑社会的，不能退出啊，是不是感觉很难退出吗？一般人可能被电影影响吧，对，电影演得很可怕，怎么样执行家法啊？其实是打电话给他讲这个，一天不过去哦，没有就写辞职单，跟一般公司一样，开玩笑的。我觉得你只要让自己变得没有利用价值，就不会有人不想要你离开，就是让他们开除你。是啊，是啊。我刚刚有没有想说要问他们说，你看一下阿姨身上少了什么？你没看过《古惑仔》的电影，对不对？没有，就是不做黑社会之后，他们开餐厅的时候都会有旧的来找麻烦啊。很多电影都这样演的，电影演的、啊，对，其实没有这样子、啊，就渐行渐远了。因为其实世界上最不缺的就是年轻人，永远会有18岁跟妹子一样，就是对啊。这我就不知道了，不缺新血、啊。入黑社会之后有后悔过吗？不会，因为你来到这世上不过就短短几十年嘛。也是一种体验。现在进行的八大话题，通常就是交易人的工作应该都压力蛮大的，酒店排解吗？为什么？我跟你讲，他每集都问这个问题，不管谁来，他问谁来都是这个。有啦，这是真的。以前口述答比较大的时候，压力真的就会比较大。他那个时候就会比较经常的去酗酒。通常你一年都要花多少钱在喝茶？大概疫情前的时候比较常出国去玩，花费会比较凶。那时候一年大概跑4次澳门，那加上待在台湾玩，一年大概花100左右。太多了吧？澳门很多，澳门比较贵，澳门选项很多。比较漂亮吗？还是基本上整个亚洲地区的顶级的都聚集在澳门消费。是要多少钱？不一定，平均哦，1万块左右。像你一年有100天在那里。真的很难，因为你问平均嘛，当然也有那种3、4万、4万，那有的时候会一次想要找比较多个嘛，就那但是疫情之后就没有出国去玩，所以现在花费一年大概剩20-30吧。那你这个过程中，你有遇过仙人跳的经验吗？没有没有，谁敢仙人跳？没体验过，有点想试试看，就是欢迎来跳舞。其实你有喝过认识的茶吗？有，是走进去然后有，我就看到他有说他有认识啊。对对对，好险，真的好险。那这个过程，我怎么心想你有什么病啊？我觉得很尴尬，担心他嘛，我想说是不是家里出了一些什么状况？对对对。那他说没有，他只是追求物质啊。那我就说好吧，那就洗澡吧。那你觉得哪一个国家的最好喝？特质，我以为请小女生当那个编剧会比较收敛，结果相反，比男生更凶。我觉得我们喝酒聊天都没有问的这么细，到底为什么可以问这么细？没有最好喝吧？在我心目中，东北、四川、日本、泰国、俄罗斯，你就说川菜跟泰国菜比较好吃，不能比吗？不能比，真的不能比。刚才讲的都觉得不分轩制啊，对，反正我不喜欢美国，我不喜欢高加索人。对。那我的理想型是帮就是广大的女性询问，你先要帮她整容。你前面问那么多尖锐问题，要再帮她整容吗？有幽默感，个性温柔，声音好听，诚实善良，爱我。爱仓鼠，我很喜欢仓鼠。你想开水族店，为什么养仓鼠？我也不晓得。然后外在的话，我觉得我喜欢扁身。啊，那如果你交女朋友，你最不能接受她做出什么样的行为？你马上恋爱节目，耍任性，公主病的也不行。我非常怕被黏，因为我很需要。你也是哲学家，你应该也是啊，就是我们需要独处。好，
要结尾了吗？嗯，结尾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访问就到这里。那小编问了很多失控的问题，我相信借由这两集啊，大家比较了解阿姨这个人。那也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今天讲到这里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阿姨，谢谢。